继续上个星期六下午的内容。今天好像来的比上次人多了一些，那么把上一讲的最重要的内容稍微再重复一下。我们这是一起学习药师琉璃光七佛本愿功德经。上一次我们一起学习了续分，当然还没有完。这部经是讲药师法门的，也就是讲大家都很熟悉的药师佛。所以佛教徒绝大部分人来讲，一提起药师佛，大家就觉得只有在生病的时候大家才念药师。当然我们生理上出了某种的病症，我们应该多多的祈求药师如来的加倍。但是药师法门绝不仅仅是针对我们生理上的病症的，所以药师佛给我们的这一味药是非常非常的广泛的。我们四大不调，身体上出了病症，当然我们要靠药师如来的加倍。五欲不随的心病也依然要靠药师如来的加倍。种种的自然灾害，种种的社会问题，这都能给我们这些众生带来痛苦与烦恼。从佛教看，这些都是病，那么药师如来所给予的这副药一样的要对治这些个病症。这还都是世间的病，那么更有呢，就是我们众生无明，烦障自迷，生死轮回不能解脱，这是根本的大病。那么药师如来这副药更是针对于我们众生这个根本大病而施予的药。所以药师法门是非常非常宽泛的法门，佛教徒往往把药师法门理解的窄了，因为就是生理上出现了病，大家好像肚子疼了，哎，快念念药师。实际上呢，药师法门呢不仅能给我们解决世间的种种的病苦，而且药师法门具有无上的出世间的作用。所以大家必须要在这样一个根本观念上来正确的理解药师法门。上一次我们已经一起学习到了第三页，就是第二页的倒数第一行的最后这六个字：文殊菩萨请佛，请释迦如来说法，说愿为我等及未来世向法众生慈悲演说诸佛名号本愿功德国土庄严善巧方便差别之相。上一次我们就讲到这句话没有讲完，这里边讲到向法众生，上一次最后我们就讨论了正法、向法、末法，特别讨论到这一部经对于我们今天这个末法时期是非常非常的当机。法临相继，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就是佛陀的教法在释迦牟尼佛老人家涅槃后的1000年之后，佛法进入相法时期。那么相者字也，所以佛陀涅槃后1000，那么很多魔王出世就要破坏佛法。到了末法时期，像我们今天已经接近末法时期了，那么更是魔出世坏法的时代。所以相法时期特别是到了末法，众生的业障是越来越重，福德是越来越浅薄，因此也就赶得魔王出世破坏佛法。所以在末法时期弘扬佛法是非常的艰难的。当年在一次法会上啊，这个波旬魔王站出来对释迦牟尼佛说呀，等到了你的法的末法时期的时候，我将如何如何如何的坏你的法。佛老人家听了以后落泪了。那么释迦佛就说，那么就问在座的那些诸大菩萨们说，说谁愿意到了末法的时候担当这个主持正法的这副担子。但是当时在场的诸大菩萨们都默然了，都不敢轻易的表态，因为自己要想一想是不是有足够的智慧与福德和力量能够承担这份重担。所以菩萨们都默然了，都不敢轻易的表态啊。就在这个时候，法王子文殊师利菩萨坦然地从座而起，到释迦牟尼佛前表态说，我愿意承担这份责任，就是到了末法时代我愿站出来护持正法，
故持正法注释。所以这个时候释迦牟尼佛就非常的欢喜，哎呀，说我无忧了，我没有什么可忧虑的了。所以文殊菩萨是发愿在末法时期要来住持正法的，也只有像文殊菩萨这样的法王子，具有无上的智慧、无上的福德、无上的力量的大菩萨，才能够承担起在末法时期住持正法的这份责任。文殊菩萨既然承担了这份责任，那么他就以他的无上的智慧来关照众生，到相法时期、到末法时期会是什么样的景象。文殊菩萨以他的智慧关照到相法时期、末法时期，众生的业障是很深重的，因此为了到相法时期、到末法时期能够使佛陀的正法住世，那么文殊菩萨就一定要请佛说一些悲愿极深的法门，悲愿极深的法门。因为只有这样的法门到了末法时期才能够利益众生，那么药师法门就是文殊菩萨请佛说的这种悲愿极深的法门，在末法时期能够令众生得到真实利益的法门。所以是文殊菩萨祈请释迦牟尼佛老人家讲一个到了相法时期能够利益众生的一部法门。所以越是末法，越是佛法衰落的时期，越要弘扬药师法门。药师法门是能够令正法住世的法门。当然我们今天能够在这里一起共同的参学药师经，这都是蒙文殊菩萨老人家的护持和加倍。那么文殊菩萨请佛说在相法时期能够利益众生的一个法，这个法是什么呢？它有诸佛的名号，有本愿的功德，有国土庄严，有度化众生的善巧方便。注意差别之相，这差别这两个字非常的重要。什么叫差别呢？差别就是不同，不同的就叫差别。读完这部经，大家会发现释迦佛在讲药师经之前已经给我们讲了很多很多的诸佛的名号啊，国土庄严呐、本愿功德。比如说阿弥陀佛的法门，就是释迦牟尼佛在讲药师法门之前就讲了弥陀法。所以弥陀法门是在讲药师法门之前释迦牟尼佛讲的。所以大家读到后面就会发现，释迦佛有很多地方就不讲了，说这就跟我以前讲的那个西方极乐世界一样的，他就省略了，因为以前已经讲过了。那么以前为什么讲了很多很多的诸佛名号、本愿功德、国土庄严，那么文殊菩萨还要请佛讲，而且还要讲差别之相，就是讲一些与以前您所讲的不同的法门，不同的叫差别。跟差别这个词相对应的一个概念呢叫平等，对吧？平等就是一样的，差别就是不一样的。那么平等与差别这在佛法里是个什么关系呢？应该是在平等中显差别，在差别中见平等。平等与差别是无碍，就是平等与差别是不相妨碍的。但是我们后世的佛教徒往往是以平等否定差别，而讲差别就要否定平等，他把平等与差别总是对立起来，这是往往后世佛教徒容易犯的一个错误。比如说我们总讲众生平等，一讲平等就忽视了差别。讲众生平等，什么平等啊？法性上平等，就是在众生本具的这个佛性、众生本具的这个诸法的真实性上，那一切的众生都是平等的，没有错，一切众生都是平等的。但是在法相上，众生是有差别的。你不要讲六道众生，就是讲我们人与人之间，没有任何两个人是一模一样的，对吧？性别不一样，年龄不一样，长相不一样，思想方法不一样，生活环境不一样，他愿意亲近佛法的这种亲近的程度不一样，种种都是不一样的，绝对找不到两个人说完全一样。所以从法相上讲，众生的差别是绝对的。那讲六道众生之间的差别就太大了，那天道众生跟地狱众生的差别那简直就太大了，人间的人道众生跟畜生众生，那么大家比较起来看看，那差别太大了。所以讲平等不能抹杀差别，当然讲差别也不能抹杀平等。佛教在教理上，中国佛教辩论了1000多年，说一切众生皆具佛性，这是讲众生平等性的一面。但是佛陀的教化里边还说，说在所有的众生里边，他给分了五大类。
叫具有五种性的众生。五种性，有五种种性，哪五种种性呢？有菩萨种性，有声闻种性，有缘觉种性，有不定种性，还有一种叫做无种性，没有无，也叫做一禅体。佛陀把众生分成这五大类。当年玄奘法师到印度求法的时候，在纳兰陀寺，在戒贤老和尚那里听法，戒贤老和尚讲到五种性的时候，玄奘法师就说：哎呀，对我回到东土以后啊，我不敢讲。当即是这个戒贤老和尚就生气了，说你回到东土必须讲，这是佛陀的正法，为正法注释，你必须讲。所以玄奘法师呢，从印度回来以后呢，遵从老师的这个教诲，他就讲了。但是也正如玄奘法师所预料的，这个五种性在汉地不能被汉人所接受，不能被接受，人们就要有不同的想法，甚至就要有人来诽谤五种性说，你诽谤五种性说就是诽谤佛法。所以当年玄奘法师啊，说我回东土不能讲五种性，是他老人家的慈悲。你接受不了，你讲了以后，人们就要诽谤，诽谤就是诽谤佛法呀，都要下地狱的。但是戒贤老和尚为了正法的注释，他要求玄奘法师必须讲。那为什么我们中国人对于五种性接受不了呢？就是我们没有很好的把平等与差别统一起来。玄奘法师，大家看他的翻译的要点呢，佛性的性，大家注意，玄奘法师译作是竖心旁这个性。竖心旁一个生活的生，就是性别的性。讲种性的性的时候，玄奘法师是用的女字旁的性，一个女字旁一个生活的生，是姓名的性。所以佛性与种性是两个概念。文殊菩萨既然承担了这份责任，那么他就以他的无上的智慧来关照众生，到相法时期，到末法时期会是什么样的景象。文殊菩萨以他的智慧关照到相法时期、末法时期，众生的业障是很深重的。因此，为了到相法时期、到末法时期能够使佛陀的正法注释，那么文殊菩萨就一定要请佛说一些悲愿极深的法门，悲愿极深的法门。因为只有这样的法门，到了末法时期才能够利益众生。那么药师法门就是文殊菩萨请佛说的这种悲愿极深的法门，在末法时期能够令众生得到真实利益的法门。所以是文殊菩萨提醒释迦牟尼佛老人家讲一个到了相法时期能够利益众生的一部法门。所以越是末法，越是佛法衰落的时期，越要弘扬药师法门。药师法门是能够令正法注释的法门。当然我们今天能够在这里一起共同的参学药师经，这都是蒙文殊菩萨老人家的护持和加倍。那么文殊菩萨请佛说一个在相法时期能够利益众生的一个法，这个法是什么呢？它有诸佛的名号，有本愿的功德，有国土庄严，有度化众生的善巧方便。注意差别之相，这差别这两个字非常的重要。什么叫差别呢？差别就是不同，不同的就叫差别。读完这部经，大家会发现释迦佛在讲药师经之前已经给我们讲了很多很多的诸佛的名号啊，国土庄严呐、本愿功德。比如说阿弥陀佛的法门，就是释迦牟尼佛在讲药师法门之前就讲了弥陀法门。弥陀法门是在讲药师法门之前释迦牟尼佛讲的。所以大家读到后面就会发现，释迦佛有很多地方就不讲了，说这就跟我以前讲的那个西方极乐世界一样的，他就省略了，因为以前已经讲过了。那么以前为什么讲了很多很多的诸佛名号、本愿功德、国土庄严，那么文殊菩萨还要请佛讲，而且还要讲差别之相，就是讲一些与以前您所讲的不同的法门，不同的叫差别。跟差别这个词相对应的一个概念呢，叫平等，对吧？平等就是一样的，差别就是不一样的。那么平等与差别，这在佛法里是个什么关系呢？应该是在平等中显差别，在差别中见平等。平等与差别是无碍的，就是平等与差别是不相妨碍的，
但是我们后世的佛教徒往往是以平等否定差别，而讲差别就要否定平等，他把平等与差别总是对立起来的，这是往往后世佛教徒容易犯的一个错误。比如说我们总讲众生平等，一讲平等就忽视了差别，讲众生平等，什么平等啊？法性上平等，就是在众生本具的这个佛性，众生本具的这个诸法的真实性上，那一切的众生都是平等的，没有错，一切众生都是平等的。但是在法相上，众生是有差别的。你不要讲六道众生，就是讲我们人与人之间，没有任何两个人是一模一样的，对吧？性别不一样，年龄不一样，长相不一样，思想方法不一样，生活环境不一样，哎，他愿意亲近佛法的这种亲近的程度不一样，种种都是不一样的，绝对找不到两个人说完全一样。所以从法相上讲，众生的差别是绝对的，那讲六道众生之间的差别就太大了，那天道众生跟地狱众生的差别那简直就太大了，人间人道众生跟畜生众生，那么大家比较起来看，那差别太大了。所以讲平等不能抹杀差别，当然讲差别也不能抹杀平等。佛教在教理上，中国佛教辩论了1000多年，说一切众生皆具佛性，这是讲众生平等性的一面。但是佛陀的教化里边还说，说在所有的众生里边，他给分了5大类，叫具有五种性的众生。五种性，有五种种性，哪五种种性啊？有菩萨种性，有声闻种性，有缘觉种性，有不定种性，还有一种叫做无种性，没有无，也叫做一禅体。佛陀把众生分成这5大类。当年玄奘法师到印度求法的时候，在纳兰陀寺，在戒贤老和尚那里听法，戒贤老和尚讲到无种性的时候，玄奘法师就说，哎呀，这我回到东土以后啊，我不敢讲。当即时这个戒贤老和尚就生气了，说你回到东土必须讲，这是佛陀的正法，为正法注释你必须讲。所以玄奘法师呢，从印度回来以后呢，遵从老师的这个教诲，他就讲了。但是也正如玄奘法师所预料的，这个无种性在汉地不能被汉人所接受，不能被接受，人们就要有不同的想法，甚至叫有人来诽谤无种性说，你诽谤无种性说就是诽谤佛法。所以当年玄奘法师啊，说我回东土不能讲无种性，是他老人家的慈悲，你接受不了，你讲了以后人们就要诽谤，诽谤就是诽谤佛法呀，那下地狱的。但是戒贤老和为了正法的注释，他要求玄奘法师必须讲。那为什么我们中国人对于无种性接受不了呢？就是我们没有很好的把平等与差别统一起来。玄奘法师大家看他的翻译的教典啊，佛性的性，大家注意，玄奘法师译作是竖心旁这个性，竖心旁一个生活的生，就是性别的性。讲种性的性的时候，玄奘法师是用的女字旁的性，一个女字旁一个生活的生，是姓名的姓。所以佛性与种性是两个概念。讲一切众生皆具佛性，就是一切众生本具诸法的真实性，都有成佛的可能。但是都有成佛的可能，并不是说你每一个众生就一下子都可以成佛。那么在具体到每一个众生上呢，你能够成佛的这种能成佛的这种能力上，它就是有差别的，这就是五种性。所以讲佛性是讲平等性的一面，讲种性是讲差别性的一面。比如说一个成年的没有残疾的人都会跑步，这是讲我们平等性的一面，但这不是说我们每个人都能够百米跑到这个奥运会这个成绩吧，不能说我们每个人都要跑成这个北京这个马拉松这个比赛的冠军的水平吧。那跑起马拉松来，有人跑得很快，有人就跑得很慢，有人跑得半道心脏病发作了，他死在半道上没跑到终点，他根本跑不下来还有呢，对不对？每个人都会跑步，这是大家平等的一面，但跑起步来我们每个人能力就是有差别的，这个差别性不能抹杀呀。所以佛教的正见是讲平等不妨碍讲差别，讲差别不妨碍讲平等，要在平等中显差别，在差别中见平等。这是往往我们这个佛教徒，特别是我们汉地的佛教徒容易犯的一种错误。
讲平等抹杀差别，讲差别抹杀平等。再比如讲说佛佛是平等的，这大家都晓得佛与佛是平等的，对不对？对，佛法身上是平等的，佛与佛是平等的，每个佛成佛了都是32相80种好的光明相好的报身，在这一点上是平等的，毫无疑问的。但是讲平等不能抹杀讲差别，那么佛与佛之间是不是有差别呢？那肯定是有差别的。每个佛他在因地里边，上一节课我们讲过，都他们观了众生的因缘之后，发了自己的别愿，不同的愿。阿弥陀佛因地有48个大愿，我们这部经读完就会发现，药师琉璃光如来有12个大愿，东方的7位佛一共有44个大愿，这都是诸佛在因地所发的别愿。所以别愿就是不同的愿，那么因为他们在因地观众生的不同的因缘而发了别愿，因此他们成佛之后就要成就自己与其他的佛不一样的那种度化众生的方便善巧，它不一样。诸佛为什么因地会发不同的愿呢？就是观有众生有种种的差别，那众生有喜欢吃酸的，喜欢吃甜的，喜欢吃苦的，喜欢吃辣的呀，酸甜苦辣有不同爱好的众生啊。那么为了度化这些不同的众生，那么诸佛在因地就要发不同的别愿，因此也就成就了不一样的度化众生的善巧方便，也就是成就了不同的法门。大家注意，佛与佛之间的这个法门之间差别是很大的，差别是很大的。那么这些差别很大的法门呢，它就适合于我们这些个差别很大的种种的众生。所以84000种法门对治84000种病啊，对治有84000种不同爱好的众生啊。所以我们庙里面每天晚课要念88佛，有3000佛明经，要100000佛忏。你看释迦牟尼佛老人家给我们讲了多少多少的佛，我们都晓得阿弥陀佛，现在我们要在学习药师佛。佛与佛之间这是有很大差别的，但是我们往往犯这样一个错误，以平等来抹杀差别啊，佛佛都是平等的嘛，有一个佛就可以了，你讲那么多佛干什么呀？你不能抹杀差别啊，众生有84000种病，那么我们就需要有84000种法门来度化众生。但是现在呢，我们往往都是以一种法门来取代所有的法门，以一种法门来代替所有的法门。比如说我现在经常在一些地方讲药师经，有人就说，哎，你讲药师经干什么呀？讲弥陀就可以了嘛。当然阿弥陀佛的法门呢，是无比殊胜的法门，特别是在末法时期可以讲是极为殊胜的法门，所以弥陀法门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但是我们不能因此而否定其他的法门，不能因为弥陀法门非常的重要而我们就不去讲其他的法门，就只弘扬弥陀法门，这是不应该的。你比如说人参这一味药好不好？好。那孙思邈也说好，张仲景也说好，李时珍也说好，人参这一味药是非常非常的好。但是不能因为人参这一味药好我们就说那好，所有的药店咱们就只卖人参，别的药通通不卖了，咱们就卖人参，因为人参很好嘛，别的药咱们都不卖了，只卖人参。但是你要知道人参固然好，但其他的药一样的好，种种的病需要种种的药，每种病需要有不同的特性的药来治，所以药是有差别的，我们不能用一种药来取代所有的药。而且这里边存在着一个极为可怕的后果，你要都搞成人参呢，那有人就不该吃人参，那实血很重的病人你给吃人参，把实血憋在身体里边给吃死了，那他会说什么人参是好药，人参是毒药，他会砸你的药店的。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啊，讲平等不能妨碍讲差别。所以文殊菩萨是请佛，诸佛请佛说诸佛名号本愿功德国土庄严善巧方便差别之想。所以我们到末法时期啊，有人说末法时期就是一句弥陀名号，说这佛经里说过到末法时期就是一句弥陀名号，所以我们还弘扬别的干什么，就弘扬弥陀法门就可以了。但是大家知道啊，到了末法时期，说如果我们佛陀的教法在世间只剩下一句弥陀名号了，各位想一想，这是一件好事还是一件不好的事？
如果说我们当今对中国佛教就只剩下一句弥陀名号了，别的都没了，大家也都不读了，也读不懂了，也不知道了，这表征我们的佛教是极其衰落的，这是佛教衰落的象征。佛说的八万四千种法门最后全没有了，就剩下一个法门了，弥陀法门，而且教理也不明白了，就剩下一句弥陀名号。这其实是一件不好的事情，是佛法衰落的象征。我们每一个真发心的佛弟子要尽量的努力，要让这种情形不要早出现，让它晚出现才对，是不是这个道理？要护持佛陀的种种的法门在世间长久的注视，让只剩下一句弥陀名号的这种情形呢，让它尽量晚的出现，不要让它早出现，这才对。所以真发心的佛弟子应该是护持佛陀所说的八万四千种法门，护持佛陀所说的每一个法门，尽量让它都注视了。因为众生有种种的病，需要有种种的药啊。好像办一个餐厅，本来这里鲁菜粤菜川菜什么都有，适合于种种口味的众生都可以到我这里来吃饭，最后我办着办着，最后我这餐厅就剩下一个麻婆豆腐了，别的什么都不会做了。那固然会有人来，有人他就爱吃川菜，还就爱吃川菜里的麻婆豆腐，比如说像我就最爱吃麻婆豆腐，那么固然我就非常愿意来。但是你要知道啊，还有那么那么多的众生他不爱吃川菜啊，他就怕吃辣的呀，那怎么办呢？所以大家注意啊，这个弘扬佛法要需要让佛陀的法门呢、种种的法门都应该注视啊。但弥陀法门是非常重要的法门啊，一句弥陀解脱生死，这是非常重要的法门，特别是在末法时期，大家要极力的弘扬弥陀法门。但是呢，就一个人来讲，就你自己来讲，我自己一句弥陀解脱生死可以，但是不能因此而让我们的佛教走向就是一个弥陀法门。你自己念一句弥陀，临终往生阿弥陀佛净土，这非常好，我一万个赞叹。但是不能因此让我们整个的中国佛教就只剩下一句弥陀，所以这里边这个关系大家一定要清楚。不知道我这个话表达清楚没有？因为表达不清楚就很容易造成误解，甚至像今天这在录音，甚至就这个录音带如果传出去的话，都会有人有不同意见，说你看这于小飞在谤弥陀呀，他就会说诽谤弥陀。但是你知道我从开头到现在我哪句话是诽谤弥陀法门的？我是极为的赞叹弥陀法门，我只是说我们作为整个中国佛教来讲，我们不能只讲一句弥陀，佛陀的八万四千种法门我们都应该弘扬，都应该学习。当然就你一个个人来讲，你可以抱定一句弥陀名号专心的修持，我一万个赞叹。但是这是就你个人来讲，但是就整个中国佛教来讲不成。所以现在我们出现一个偏差，就是把整个的中国佛教往一个法门上领，就跟往这个餐厅本来什么菜都有，川菜鲁菜粤菜，非要让它就剩下一味麻婆豆腐不可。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啊，这是我从讲这个差别之相啊，这个很感叹这个事情。当然讲弥陀法呢，我是无比的赞叹。明天上午咱们广化寺要请这个夏居士来讲弥陀法门，我一万个赞叹，我也希望大家明天上午都来听都来学。所以刚才宜居士讲，你看今天讲药师，明天讲弥陀，这就好，非常非常的好，要把佛陀的种种的法门都弘扬起来。这个法门与法门之间的差别是很大的，大家读过这个药师经之后就发现，药师法门跟弥陀法门的差别是很大的，它会度化不同根性的众生。当然两个法门之间呢也会有相互的关系，所以这是讲差别之相。我从这个差别之相呢有这么一些个感叹。我们继续看经文，文殊菩萨请佛说，佛陀的诸佛名号本愿功德国土庄严善巧方便差别之相，为的是什么呢？令诸闻者业障消除，乃至菩提得不退转。这十二个字是非常重要的，是这个药师法门的一个作用。我们修持药师法门会得到什么样的作用呢？能够令我们这些听闻到药师法门的众生，如法修行药师法门的众生，能够业障消除，而且乃至菩提得不退转。业障是什么呢？是我们这些众生无始劫来由于无明，发
造作的种种行为，身口意造作所形成的一种业力，这种业力障碍着我们解脱，所以叫业障。末法时期的众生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业障深重，所以文殊菩萨请佛说，能够消除众生业障的法门，佛陀就因文殊菩萨这样的请问而讲了这部药师法门。所以药师法门是令众生消除业障，业障深重会表现为种种的情况。你比如说听闻不到佛法，听闻不到佛法呀，根本不具听闻佛法的因缘，比如你根本没有降生在有佛法流布的时期，根本没有降生在一个有佛法流布的地域，你根本听闻不到佛法，这是业障，自己的业障深重。那么恰恰自己生逢在有佛法流布的时间时期，有佛法流布的地域，但是你遇不到善知识，没有听到人给你讲，错过了这么一个很好的机会。人生短暂呀，一晃过去了，再得人生不知道何年何月了呀，这是业障深重。那么更有呢，他听到佛法之后啊，他不信，他不信受佛法，他半信半疑，甚至有的人皈依三宝之后又去跑去学什么一些外道，以为那是佛法，而受到魔的种种的干扰去信受外道，这都是业障深重啊。再有我们学佛很发心，但是呢拿起经来一看，哎呀全读不懂啊，这佛经怎么，哎呀这怎么看半天不知道什么意思啊，为什么读不懂佛经呢？业障深重啊。所以业障重就有种种的这些表现，业障重的众生也就是他的福德很浅薄，大家不要轻视了福德。我们说佛陀是两足尊，什么叫两足尊呢？是两种功德具足的尊者。哪两种功德呢？一个就是智慧的功德，一个就是福德的功德。所以是智慧成就与福德成就，这叫两足尊。所以成佛都是两足尊，都是智慧与福德这两种资粮圆满成就了才叫成佛呀。不仅往昔的佛陀是这样成佛的，今天我们要成佛以及未来要成佛都必须是两足尊，这两种功德圆满成就，就是智慧与福德。大家都知道大乘法门是有六度